释小龙多才多艺，唱红的歌有很多，我最喜欢唱的是那个叫那一年我来到小小的山巅啊，这首歌有改过，有改过吗？对对。哎，这有版权的，你又要改我的歌啊？你改别人的，我们不意见。那我们同乐也要听听看怎么唱。小哥会唱，啊，小哥，啊，来来来来来，啊，脱鞋了。那年我们来到奶奶大饭店，哎呦，哎呀，你说我比牙签大一点，哇，这能说吗？这像话吗？这真是啊！来吧，现在您今天给我们准备什么歌曲？这首歌叫做《归人沙城》。哎呀，这歌好听，但需要有人合音。那当然了，对对，就是小哥。来来来来，一起来来。刚才把人家歌改成这样，要赎罪一下。对嘛，赎罪一下，拉拉拉啊，前面拉是。哎，归人什么时候拉？跟我们讲一下。好大的拉，那个拉的。主任来了，起立，立正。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今天人也很多。有没有从外国回来的朋友 ？Where Canada， 欢迎他。好。对。下一集在加拿大看到我们节目，您已经上电视了啊？高不高兴啊 ？Jennifer is right？ 啊，不是 ，Vivian。My nanny, mother of you. 到底叫什么名字啊 ？Sherry, Sherry 啊 ，Sherry baby 的，是不是你的名字？真的叫 Sherry。啊，好，不分中外男女老少，大家都要共同的语言。1, 2, 1, 2, 3, 4。不错不错，今天我们的同学呢，到了暑假的时候，他的表现就是要越来越卖力，不像说这个员外勤了，是有何贵干呢？啊，员外，员外有话但说无妨，请员外借一步说话。是。不至于，你也看一看这什么场面啊，穿着这样子跑来，哎，不是，哎，主任嘛啊，哎，我是替你着想，哎，真的吗？对呀，啊，你每一次我在电视上看，很多同学不是都要到了一半的时候都要下去换衣服，要准备特殊才艺表演，下去啊，那上面就空空洞洞的，只留下你还有孔锵两个人。哎呦，这一点我倒是没有考虑到，我是替你着想，哎，那所以你就先换好，先换好了，干嘛还下去换衣服呢？这歌星有的时候就是太难伺候，下去以后在那边休息，在那边吃东西，哎，上厕所尿尿，这怎么会这样子？所以你把这个秘密告诉班主任以后，我就知道怎么对付学生了啊。非常谢谢这位同学啊！那我有一个要求，什么要求啊？我就先表演，为什么呢？这样很热啊！哦，哎，这个同学讲的不错啊！是是是啊，那么但是由于节目的安排呢，希望您是摆在中间一点，好吧？麻烦你啊，就穿着这个棉被在那边继续坐下去，不是活该，对不对啊？这谁叫你就替我着想？好了，给他鼓励一下啊！先介绍的是四大天王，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来一个音乐，希望你们三个人马上把我们气氛带到嗨到最高点。OK， 一、二、三，好，呱呱，当呱呱。
真的很烂，我没看你。今天打哪一首歌？吓一跳。好，鼓励一下，一起唱，一起唱。演个爱情，大事是好，这一次也逃不了。爱一个人，何必太客套？演个真实，大事炫耀，要让你睡不着。快过来跟我撒娇，秀出你所有绝招。火辣辣的太阳在烧，热乎乎的心在跳，赤裸裸的爱在闹，体温它越来越高，羞答答的青春在吵，蓝飕飕的风在绕，轻飘飘的天在跑，热情它开始报道。哇塞，碎子花晶莹剔透，低空量过啊，低空掠过，掠过，对对。好了，半天就在前面这样。哦，听说你们也学到另外一个。山有那拉，山有那拉，一只鸡那大鸡罗，哎呀小，一只蛙，一只那，我要小，一只点魔鸟。新的，下次你再有机会的话可以玩一下。你以为飞哥脱节了？你们上别的节目，人家一定不知道你们玩这个。我一看就知道你们三个人就不务正业啊！没有，还会这个东西都厉害？这个很难学的。这个对你刚刚那个最厉害，尤其蹲下来，蹲下来那表情。其实有故事。飞哥，这是哦。被欺负了太太，就是没有没有，老公要跑走，怎么样？哦，敲到牙齿。老公要跑走，那老婆日本老婆对，好，我的帅有了哦，这样子的，是这样子的，哦是这样，哎，不错，鼓励一下，谢谢。三个人真的是非常可爱，台湾的小孩子跟外国小孩子呢，哎，到底差别在什么地方呢？我今天要介绍有一组是在英国的环境里面培养出来的几个这个年轻朋友们，他们到底这气氛跟气息到底跟我们台湾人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来做一个这个剖析跟了解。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welcome the chorus. 嗨 man, 你好你好，嗨How do you do? 你好，没想到我们台湾朋友对他们这么熟啊！哦，他们的歌好不好听啊？嗯 ，Your England is a very beautiful country. It's yeah, it's nice. We know many many star from England. Okay. Tom Jones. Hey, hey the man. Jones. Not unusual to be in love with anyone. It's not unusual to have fun with anyone. Okay. I'm sorry, I never hear this song before. Well, you've heard it now. I'm so little, Highland my girl, out of the window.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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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 The song's very popular.With maybe your mother generation. Oh yeah. How many girlfriends you have? Unfortunately, I don't have a girlfriend. 没有女朋友，哎呦。I hope you keep this situation forever. I hope not. 永远不要交女朋友，好不好 ？The experience of falling in love. I haven't fallen in love yet. No, I'm a bit lonely at the moment. Being on the road and touring all over the world, it's very lonely. So.None of us have got girlfriends. Oh, I just ask you, do you fall in love? Don't necessary to explain too much. Oh, okay. Well, no. The answer is no. I like it. So, you must have parents?
Yes. Oh, you have father and mother. Yes. Very good. Kuri, kuri, kuri. Oh, thank you. Thank you. You have sister or brother? I've got a sister and a brother. Oh. I've actually got three brothers. Oh, very good, very good. Now, what song are you going to sing for us? We're going to perform a song called Can We Talk? Can We Talk? Yes. Oh. Good job. Can we talk for a minute? Oh, so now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some the singer in Taipei. This is a very good opportunity to meet some new friend here. Oh, okay. Good. Miss Tian Xin. Tian Xin, 欢迎她. Hello. 大家好. 人家把位置已经让给你了. 不好意思. She just, is she pretty? Very, very pretty. Yes, extremely pretty. Really? Very pretty. Yeah. 我每次来要每次要求我一次啊。哪有？我哪有？好了，拉菲哥放过我吧。我要问一问看。 In the England people, from the, you think the ladies, what do you feel about her? She's feel, very charisma. Uh-huh. Why you? Why? You feel nervous? 就是他考虑了一下哦。Because the presence of a wonderful lady. 豌豆腐啊, wonderful lady. Oh, and you? In England, a fly girl. Fly girl. Oh, fly girl. Fly. What does it mean? Nice. Fly means lovely. Nice, pretty. Oh, very nice. Fly girl. Fly girl. 很好，谢谢他们吧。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Oh, you came back your state. All right. Just cheer for you. Thank you. Mm. 每次来音乐教室没什么好下场。My name is Chang Fei. My name is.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啊，是这样哎，你这么害怕的，胆子有一点小，发现。胆子小吗？对啊。真的是啊。本身兴趣是演戏嘛，我其实才演台式八点档都不晓得嘛，非常任务。哦，我是一个女警啊。哎，对对对对，没看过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 听说你等下表演的时候跟罗时峰罗哥哥，对呀，大牛哥，你们两个现在是拍一部戏是不是？对呀，他在戏里面也很暗恋我的人哦。哎，我罗时峰没有了，没有衣服怎么变这样子的了？哎，真的太热了，把他穿上，不是穿个棉被在身上。哎呦，这不是苏孝仁先生吗？欢迎他，苏孝荣啊，苏孝荣，飞哥好，飞哥好，哎，好，我们三个人去有一点，哎，对对对对，苏孝荣电影拍的也不错，很多，巴赞了，哎。 没有，我刚刚在这个我们跟飞哥也很好多年没见了，我刚刚一看，哎，奇怪，这个人怎么比我还要像原住民呐？哎呀，我比他还像原住民。不要看我黑，我的心更黑。你刚才在干什么？你是原住民，还学原住民讲话？不是，这样，因为好了，晚上一起喝酒了。那有什么问题呢？好了，在哪里喝了？对不对？看你方便吗？哎，看到没？就是这样。你觉得行不行啊？啊，可以的。 唱一首三弟哥给他听，原住民也不是只有你们的专利，我们也会啊。来，孔锵，他最会唱的那首，来，tempo 都差不多嘛。对不起啊，这是三弟哥，我们很少听过有哼嗨哟的。 没有啊，这个是那个，悲男族的。哦，是悲男。那我们唱的是悲女的。啊，要来要听哪一首？亲爱的爸爸妈妈。哦，那个啊。哎，我的爸爸的妈妈叫我去流浪，一面走路一面掉眼泪，流浪到哪里？
心上人。嘿，看不出来，这看不出来。这原住民的歌曲啊，很多年轻人都会唱啊。没那个，还有一首啊，还不过瘾哈。最近过几点？过几点？北原山猫那一首有没有？哪一个？杜兰有没有？什么东西啊？你是唱台语还是？你是唱台语还是唱？他一开始不是吗？好久没有看到你了，你死到哪里去了？我哪有死？你才死了！真的是这样的，真的真的。然后就开始嘟。什么？我歌词真的是就住在他妈的隔壁。不是真的啦，就真的这样唱啊！哎，等一下，等有这个地名吗？不是，泰麻里是一个地方。我觉得，后面还有，这你要听他讲讲的。我觉得这闭也正明乎哎。真的啊？什么？哎，我们原住民怎么开口闭口就是都让啊什么？对啊对啊，在台东啊，他唱台东的那个情形。真的，有个叫泰麻里的地方。泰麻里，泰麻里的隔壁，住在泰麻里隔壁。他们家住在泰麻里隔壁，过了五十八洋的大南你也要考虑我们能不能播出来了，这有点破坏我们原住民的这个名誉。真的是过了斯巴扬的大南桥啊！你对呀，照你这样讲，要不然你去买那个北原山猫那一张来听听看。大家要吹就来吹好了。不，我是讲真的，沈文成跟我讲，吃饭叫干尼干尼，喝酒叫拉布拉布，所以请你吃饭跟喝酒干尼拉布。这能播吗？问题是，好了，我跟你讲，施孝荣也很难得回来啊。这次我以为他是来出片，结果还是出电影片。对对对。哎，那我们先让他唱一唱歌了。好好好。你们两位先休息一下，好，欢迎施孝荣哦。谢谢谢谢。施孝荣多才多艺，唱红的歌有很多。我最喜欢唱的是那个叫，那一年我来到小小的山巅。这首歌有改过，有改过吗？对对。哎，这有版权的，你又要改我的歌啊？你改别人的，我们不意见。那我们同乐也要听听看怎么唱。小哥会唱。啊，小哥，好，来。啊，拖我一起。那年我们来到奶奶大饭店。哎呦。你说。我比牙签大一点，哇，这能播吗？这像话吗？这真是，其实蛮希望有这个机会常常上节目。对呀，你应该常常的，没事就来走动走动嘛，好吧？啊，谢谢苏孝荣，苏孝荣先生。好，接下来呢，介绍一位新人，叫陈奕贤，欢迎他。班主任好。你好，你好，同学，大家好。我爱你。好，不错，不错，不错。我是新同学，我叫陈奕贤。新同学，唱片都还没出来，就已经有人这个注意你的动向，眼睛大大的呀。哦，在哪边出？你有飞哥大，你每次那样，我都觉得很可怕。哎呦，你这样子也够可怕。刚刚我就一直问大家谁可以唱王菲的歌，因为我很喜欢听那个什么。拉江波，拉江波，拉江波。哎呦，等一下，等一下，别急，我们配上音乐，不能给孔锵坐在那里没事干不行。因为他这个独特的唱腔，大家听听看，哦。真的好，真的临时考我，那个声音很好很好，而且那个唱法本来就跟一般唱歌不太一样。真的吗？哦，刚刚的模仿可以换到一首新歌，你给我们带来什么歌曲啊？我的新歌《心跳》。心跳，大家来听听看。好，陈奕贤。你
不错，